说，军机人物要讲真话，对不对？对。要讲真话，对不对？对。我们在选举当中发现真和假，我们要真还是要假？我们要真。我们要真，对不对？对。真相是什么？真相是中华民国的宪法征修条文为因应国家什么钱的需要，统一钱的需要。征修条文写，中华民国的征修条文宪法写的为因应国家统一钱的需要，所以中华民国的未来是希望独立还是统一？是。各位在座比较年长的朋友，你们小的时候有没有唱过一首歌《反攻大陆去》？有没有？有。会不会唱？唱一遍。你们都不会唱。各位，我很担心这些记者们又在笑我，说我不知道活在哪一个世代当中。错了，我之所以提起这首歌，是因为这首歌词里面写着，大陆是我们的国土，大陆是我们的疆域，对不对？对。非常遗憾，明明我们的宪法，我们主权宣誓之所及，大陆是我们的国土，大陆是我们的疆域，对不对？今天我们不再呼喊反攻大陆去，在台湾几十年，我们忘怀了什么叫做反攻大陆，我们也知道我们没有这个能力反攻大陆，但是我们忽略了一样事情，我们台湾可以成为大陆13亿人民希望之所寄，对不对？